挨饿得这下有口福了，居然捡到一只百年老龟，直接将其丢进火堆里炭烤。耐心等待3个小时，营地传来阵阵肉香，掏出老龟，轻轻把外壳敲开，就得到了一坨沉甸甸的烤肉。来上一口，又香又软，好吃的味道直冲天灵盖，每一口都在挑逗着他的味蕾。3加5除2就给霍个精光。完事后，德爷美滋滋地捧着剩下的龟壳去盛水，然后找到一种牧羊人树的植物，据说它的根部比咖啡还要浓郁，让德子迫不及待地想要尝试一下。把99度的热石头扔进龟壳里烫煮3秒钟，便得到了一杯热腾腾的黑咖啡，味道香醇浓郁，一口提神醒脑，2口永不疲劳。由于咖啡的加持，让德子一晚上都没睡好，迷迷糊糊感觉有什么东西在叫。醒来一看，树上居然有只狒狒想要跟他抢地盘，大光头可不惯着对方，当场发出吼叫回应，泼猴立马被镇住，这才明白谁才是真正的森林之王，甚至在逃跑的时候还把自己的食物扔下了，白白让德子捡漏一个大便宜。小小山竹果酸酸甜甜好滋味，但是没有蛋白质的一天是不完整的，赶紧出发寻找吃食。怎料刚走出营地就被暗算，这东西看起来像野草，实际上是尖锐的绿色荆棘，钻心的疼痛让一向放荡不羁爱自由的德子开始谨慎起来，打算收集附近的材料制作一双鞋，掰下一截蒲葵当做鞋底，利用石头在上面钻出孔洞，把树皮穿过去绑好，花了2个小时打造出一双荒野人字拖。虽然换上新装备后走在尖刺上如履平地，但经过1天的探索依然是一无所获。次日醒来，发现昨天那只狒狒又跑到他的领地龇牙咧嘴，而德爷已经懒得理他了，因为今天的任务是搭建庇护所，搬来一根枯木嵌入分叉的树上，接着把新鲜的棕榈叶交叉铺在木头上，这就得到了一个简单的斜坡屋。为了保护火堆不被突降的雨水浇灭，在上方又搭建了一个平台进行遮挡。随即德爷干起了手工活，利用树皮制作一些套索抓捕蛋白质，可是还没忙活多久，树上泼猴又不老实了，这下让他忍无可忍，一人一猴直接对喷了起来，场面显得十分滑稽，狒狒最终落入下风，吓得逃之夭夭。胜利的德爷心情愉悦，很快就做好了大大小小的套索，看来这次他要干票大的。晚上雷公电母不好好睡觉，靠着简陋的庇护所挺过一夜，今天已经是连续饿了6顿，势必要好好露一手。途中发现了一对羚羊的脚，本着万物皆可用的原则，准备留下来剔牙。在附近找到野鸟留下的痕迹后，便开始着手布置套索陷阱。树枝当做弹簧支架，地面插上一圈小树枝，中间的触发机关放上浆果做诱饵，只要有猎物吃诱饵就会被牢牢套住。为了增加成功的几率，这样的陷阱一共布置了3个。眼看太阳就要落山，只好先返回营地休息一晚。再次出门的德爷走路都有点打飘，去查看陷阱的路上，幸运的遇上了一只肥嘟嘟的果蝠，要是放在以前，3两下就能把这小家伙拿下。可几天没补充蛋白质，他虚的只能捡起果蝠吃剩的果子充饥。令人没想到的是，里面还有条蛋白质在蠕动。德子直接对准咬了下去，不仅补充了维生素，还摄入了蛋白质。可这点量还不够他塞牙缝，打算给自己灌个水饱来缓解一下饥饿感。突然一阵奇怪的声响吸引了德子的注意，站起身来仔细一看，才发现河里的一块区域正有数不清的鱼儿在扑腾，当心水中有鳄鱼，不敢下去捕捞。随着鱼儿慢慢远去，这滋味比嘎了他还难受。怀着无比难过的心情在营地待了会，接着便前去检查陷阱。原本以为这次能大丰收，没想到连根鸟毛都没看到。不仅如此，鞋子在经过几天的长途跋涉也宣布了罢工，没办法，只好返回营地修理鞋子。在这半个小时里，他突然悟到不能一直走同一条路，再次出门时机智的选择了反方向寻找食物。好家伙，还真发现了一个蜂巢，不想跟贝爷那样被蛰成猪头，得要想个法子智取。先返回营地拿东西准备一下，怎料还没坐下，回头突然看到一只大河马，吓得他夸夸2下爬上树暂避锋芒。第一次遇到这种场景，吓得德子大气都不敢喘。好在河马转悠了一圈后没发现食物离开了，在树上多等了一会才敢下地，冷静了许久，这才准备驱赶蜜蜂所用到的工具。先把擦拭摄像机的布套在头上，避免蜜蜂的伤害，然后再收集一些火种用作烟熏，相信这样可以一举将其拿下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。抵达目的地后，迅速升起火堆，等烟熏进蜂巢，让里面的小家伙平静下来。他赶紧戴上头套，强取豪夺了一块黑黢黢的蜂蜜，这玩意儿放了太久，味如嚼蜡。好在营养丰富，2、3口下肚，体内的洪荒之力迅速得到恢复。返回的路上，德子人品大爆发，捡到了倒霉松鼠掉下的坚果，一口下去全是优质蛋白和脂肪，美得他发出了给的笑声。可吃这点东西，走2步路就消化完了。德子开始打起了河道的主意，刚刚看见有条大鱼拍打了一下水面，于是立马兴奋地制作捕鱼陷阱。他计划利用白蚁当诱饵，把鱼引到陷阱里困住。很快陷阱布置完成，趁天亮多摘点果子当晚餐。次日清晨，德子兴冲冲地去查看陷阱有没有大火，结果没有任何收获，又睡了一晚。早上醒来，他已经饿得脑袋发昏，连话都讲不利索了。就这样不知过了多久，如果再找不到蛋白质，就要饿死在这里了。他决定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没想到却误入野生动物的王国。眼前这些体型庞大的家伙让德子瞬间清醒过来，他小心翼翼地退出，没想到拐到侧翼又看到2头成年大象。德子肚子空空，胆子也怂怂，决定悄悄从草里爬出去。他绕了好远的路去查看捕鸟陷阱，依然是一无所获。
只能把希望寄托在捕鱼陷阱上。一声激动的大叫后，抓住了一条试图溜走的大鲶鱼，顿时开心的眼泪从嘴角流出。时隔8天饿了24顿，终于又抓到了蛋白质大餐，搞定一条后，赶紧去第2处陷阱查看，又是一条肥鲶鱼。此时激动的心情已无法用言语表达，沉甸甸的重量起码得有5斤。这几天把德子饿怕了，谨慎决定今晚先美美的吃一条。另一条则是烘干当做储备粮，烤熟之后狠狠地咬上一大口，就是这种熟悉的味道。此时此刻，手捧肥鲶鱼的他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